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皮。在今天这一部影片，我会根据第5版的资讯，去浅显易懂介绍火花技能机制与玩法，就要马上开始吧。老样子，先上总结与仪器。火花作为荒云体系的第一个 C 位，主要利用一次消耗多个战绩点来对敌方造成多段的弹射伤害，所以在面对单体或双精英的敌人下会非常有优势。配对上，火花比较偏向传统3保1的玩法，但因为幻云机制的特殊性，必须与瑶光还有后续的幻云兽后绑在一起，不太能像大多数的3保1大 C 灵活配对。不过也因此换来了领先版本的伤害。而在星魂与专武的设计上，虽然本体机制完整，但专属光锥拥有增加战绩点上限以及很不错的数值，且2魂又有触发额外回合的能力，很明显策划是以2魂直变大 C 的方向来设计它。除此之外，火花还有一点非常值得注意，虽然目前我是把它放在主 C 的定位，但因为能快速获得笑点，再加上天赋中能提高全队的爆伤，甚至1魂与专武也都有全体辅助的能力。虽然有点奢侈，但2+1的火花也能作为辅 C 来加入幻影体系的队伍，让瑶光与火花2个人成为幻影技的发射器。综合来说，之所以火花目前社区风评比较微妙，最主要还是开门大 C 与后有周年庆的双重 debuff， 让大家手里的资源自然会抓比较紧。但撇开这些因素不谈，火花本身设计上没有明显的毒点，与瑶光的搭配也没有互防的问题。因此我的建议是，新手或回归玩家0+1绝对不亏，XP 档上到2+1，强度与爽度也绝对足够。总之，我对火花的评价依然还是非常正面的。这边先推荐一下老朋友，能买到一单2300有找，新人还能买到一单2100多，提供既安全又便利还很快速的储值管道 LD Shop。雷电上升除了米家游戏之外 ，FGO、尼基、碧蓝航线与众多游戏都有合作，只要提供游戏 ID， 不需账密，不需人工操作，就可以完成储值，让我们从零开始养的宝贝账号不必承受任何风险。现在透过下方链接加入，不但可以享受贴到最高35%折扣，新人注册或邀请好友下单，还可以再获得最高85折优惠券，让原价一单3290直接省到2100，另外还能领到我的95折专属优惠。不止这些，现在小月卡活动也更新了，只要消费满1单，就能直接在首页兑换一张免费的小月卡，让我们用更优惠的价格变出更多的爱。优惠链接放在下方，有氪金需求的朋友可以利用一下。也来祝福大家抽卡欧气满满，小宝不歪，10连双金，感谢。回到正题，仪器方面，火花虽然是还原命图，但行机有攻击力转磨，需要近战斗3600点攻击力才能吃满，所以攻击力双爆都会是他需要的词条。外圈会使用最新的仪器套装魔法少女套，能够提高16%爆伤与20%穿防，非常强势。而内圈推荐直播套，能最高使暴击伤害提高18%。部位的选择上，攻击鞋、暴力衣、攻击绳与攻击球。副词条的部分，优先找双爆，再来是攻击。额外提一下，火花搭配花火也能玩高速的玩法，有刷到速度鞋与词条也可以先留着。以上就是仪器的部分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从角色说明书的专属光锥开始说起，来看看火花会有哪些数值。这张专属光锥首先直接提供装备者48%的暴击伤害，接下来有3种能力。第一个，只要装备者在场，队伍中没有一个幻云命图的角色，战绩点上限就会提高1点，最高可以增加3点。第二个，装备者每消耗1个战绩点，就能让自己造成的幻云伤害无视对方5%的防御力，最高叠加4成。第三个，如果装备者在同一回合内消耗了4个战绩点以上，那还会触发一个名为推流的效果，让全队的欢愉度直接提高20%。这张专属光锥总共给了装备者48%的暴击伤害，20%的穿防，全体20%欢愉度与3个战绩点上限。说实话，这种兼具机制、数值，甚至还有群怪能力的光锥，很少会出现在一个主 C 的专武上。这可能代表一件事，也许火花与瑶光的队伍在未来可能会有第2个 C 位加入，又或是像记忆战舰一样，每个位置都有不少的伤害量。再来就是不意外的，身为与花火有关的角色，还是必须在战绩点下做点文章，同时也表明队伍中至少要有3个还原命图的角色，所以对于想抽火花的玩家，一定要准备好资源留给售后。综合来看，火花的专属光锥我给到很高的评价，再加上是主 C 的位置，非常推荐喜欢火花的玩家拿下。聊完了光锥，接下来就是这次的主角火花。身为新的幻域命图，在上一部介绍瑶光的影片中，已经有介绍过幻域的城区与特色机制了。那这一部影片就直接从火花的关键技能战绩与强化普攻开始说起。战机，火花消耗1个战机点，开启直播连线，并发动一次互动陷阱，将它的普攻转化为扩散伤害，
在这个之后，我们可以透过不断消耗战绩点，再次发动互动陷阱。每次发动时，会来提高强化普攻主目标20%的倍率，并随机获得一种礼物。运气好的话，可以抽到红红火火，直接来给你2个笑点和2个战绩点。运气普通则是恍恍惚惚，只给你1个笑点。额外一提，这边抽取到的是红红火火还是恍恍惚惚，目前还没有找到明确的几率，但大概算一下，应该会落到10%到20%之间。最后，这个战绩最多可以释放20次。要注意的是，释放这个技能时不视为使用战绩，所以相关的仪器与技能就不能触发了。简单来说，火化战绩就是化为无情的抽奖机器，透过消耗战绩点来增加强化普攻的倍率，同时也是欢愉队伍中笑点最主要的获取方式。运气好的话，理论上可以成为永动机，这样这个战绩就非常符合欢愉的定位了。不过这还不是火花强化普攻的全部，这边就直接来看到它的天赋。当火花持有好活当场状态时，也就是阿哈回合结束后会给你的2回合特殊状态，它的强化普攻会额外造成40%欢愉伤害。最重要的是，每发动一次刚刚战绩的互动陷阱，就会在随机对被攻击的敌人再次造成20%的欢愉伤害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前面的战绩能够不断触发，不要算20次，算10次就好，就能造成总共300%的直伤与240%的欢愉伤害。而这个强化普攻就会是火花第一个主要的伤害手段。再来看到欢愉命途专属的欢愉技，触发阿哈回合时，对敌方全体造成50%火属性的欢愉伤害，并额外造成20次，每次25%的火属性欢愉伤害。结束后，花火获得2个爆点，这个爆点可以用来抵扣火花战绩点消耗，同时消耗爆点视为消耗战绩点。它的欢愉技只计算单体目标的话，总共是550%倍率的欢愉伤害，是瑶光欢愉技的2倍多，而这就会是火花第2个主要的伤害手段。终结技的部分，消耗160点能量，获得2个笑点，对敌方全体造成基于火花攻击力与欢愉度的火属性伤害。这边就是一个倍率普通的全体伤害，算是待会新技的触发器。最后秘技的部分，简单来说就是开场多给2个战绩点，搭配花火本体的话，就可以直接开场获得8个战绩点。那技能的部分介绍完毕，接下来是行技部分。火花的数值给到 28% 的欢愉度， 12% 的暴击率与 13.3% 的暴击伤害。行技1，若火花的攻击力高于2000点，每超过100点攻击力，可使自身欢愉度提高 5%， 最多提高 80%。前面提到标准的转模行技，让攻击力词条也能使用，只要进战斗达到3600点攻击力就能吃满。行技2，队伍中欢愉命途的角色数量越多，火花释放终结技时会额外获得笑点以及爆点。这个行技告诉我们，火花要玩得爽，至少还是要有3个欢愉队员，让开大再额外获得4个战绩点的代币。让我蛮意外的是，策划竟然没有锁死4个人，终于找回一点人性了，值得鼓励。同时也表示，上线时只会有2个欢愉命途的火花，还不是完全体，大家要留好售后资源。行技3，当前每拥有1个笑点，使我方全体暴击伤害提高 8%， 最多提高 80%。继专属光锥之后，在行技上也提供了全体增益，让我更期待第3位欢愉体系的售后到底会怎么设计。考虑到花火也才刚增强，应该会是个专属生成位，希望到时候推出的时候能达到跟风景一样的高度。那灵魂的部分到这边，接下来是星魂的部分。星魂1，阿哈时刻结束时获得5个笑点，每当拥有1个笑点，使我方全体全属性抗性穿透提高 1.5%， 最多提高 15%。数值星魂不推荐单独抽。星魂2，阿哈时刻结束时，使火花获得1个额外回合和2个爆点，每消耗1个爆点，使自身的暴击伤害提高 10%， 持续2回合，最多叠加4成。标准的质变星魂既有机制也有数值，甚至给的还是不会掉 buff 的额外回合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它的触发条件比较特殊，是借由阿哈时刻来触发，代表阿哈时刻的触发频率有多少就非常重要。不过我这边还找不到具体的计算公式，但能从内鬼实战影片看出，阿哈时刻的速度与欢愉角色的速度有关，而116速的火花搭配175的瑶光，在0T 内能触发2次阿哈时刻，所以可以推断阿哈时刻的速度会落在134速以上。如果再搭配瑶光大招的话，就能做到0T 之内触发火花3次的额外回合。等于说，如果你有了2魂，你的火花能从原本首回合2动提升到5动，且因为自身的回合数变多了，火花的终结技也能多开几次，又能再回去触发行技2的战绩点，可以算是左脚踩右脚。好久没有看到这种舒服的设计了。
惊魂4释放终结技时额外获得5个笑点，使自身欢愉度提高36%，持续3回合，属于纯数值，快速带过。星魂6全属性抗击穿透提高20%，欢愉技每记录1个笑点，使其造成的额外伤害次数增加1次，最多增加至40次，也属于纯数值星魂，但伤害提升非常多。有2魂的前提下，阿哈时刻的笑点都能维持在40点以上，直接让原本20次弹射伤害翻到60次，整整3倍，甚至还有20%的穿抗，大量提升火花的爆发上限，真爱叉 P 玩家可以抽。总结一下，火花的星魂做成了2魂支边角色。比较值得注意的是，身为主 C， 火花的1魂不只是为自己服务，而是全队都能吃到，这点还是比较新奇的。要是6魂的穿抗也能这样设计，就非常值得了。而2魂的部分，除了数值外，还透过阿哈时刻给予额外回合，可以说是龙丹 Pro Max， 大概每2都能触发3次，但也是变相提高了瑶光的重要度。如果想抽到2魂的玩家，瑶光本体一定不能少，且如果有瑶光的专属光锥，增加能量循环会更好。聊完了星魂，这边回过头来综合聊一下火花这位角色。作为 4.0 开门大 C， 拥有非常可怕关键字的他，从我们这样一条一条的技能分析下来，确实没有看到太多的毒点，也没有那种在本体下毒、星魂专无解毒的情况存在。灵魂的他就有非常完整的机制，2魂也有属于他的特色与爽度。唯一的问题就是这几年车花开门 C 的操作，让玩家已经失去对老米的信任了。就算火花与瑶光设计的还不错，玩家也很难再去买单，甚至身边有一些喜欢火花的朋友，从原本已经规划好资源，但因为社群风向渐渐转向跳过，所以我还是想来这边再为火花平反一下。从技能设计方面，火花设计真的蛮优秀的，除了没有毒点外，它的争议大多是直接加在倍率上，这给了后续辅助极大的提升空间。而我们的老朋友花火增强后强度也不低，就算后面要组成全欢愉，售后强度也有强化后的花火来兜底，不可能弱到哪里去。再退一步来说，崩铁已经来到了第4年，竞品越来越多，再加上 3.8 版本的延期，我相信策划已经到了不得不表现好的地步。所以我最后想说的是，喜欢火花的玩家，如果确定能拿下体系，体验是绝对不会差的。到这边从零开始了解火花的攻略就到一段落，有任何角色或抽取上的问题都可以留言问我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